今天我们跟着蛋神学煮蛋。你的是9分12秒，我的是7分11秒。热水先浇下蛋，放入鸡蛋开始计时。我的好了，捞起来1秒都不能多。你的也好了，先看看你的，是带细闪的那种，细闪，哇，太完美了。再看看我的，是流星的那种。鸡蛋，快看啊，流星蛋。真香啊！你怎么做到的？厉害吧？这除了蛋神的功劳，蛋的本身也得是完美状态。咱家的蛋，还有你每天吃的水果，都住在这个海尔麦浪冰箱里，风吹麦浪设计，温暖大方，这才是厨房颜值的 C 位。里面更是讲究 EPP 超净系统，24小时站岗，随时能喝到爽快的小冰饮。我最喜欢的风区收纳设计，我给你的零食放干区，大半年也不反潮。你看我上周买的蓝莓新不新鲜？别装了，干就你吃的最香。转身我可